我以前帮人家载货，厂房闷到连堆高机的引擎都在发烫。密闭厂房最大的致命伤就是热气跟废气完全排不出去，搞到几百平的空间像一个大蒸的，员工开后快中暑，连机械的寿命都缩短。这时候就必须靠大规模的空气流通，你要利用墙面或柱子的高度，把壁挂送风机挂起来。这一方面不会挡到堆高机的开车动线，另一方面能带动室内外的空气大对流。只要大范围的空气带起来，员工就会舒服，机械寿命自然的延长。我懂了啦，难怪我以前怎么吹都还是满头大汗。那我们厂房到底要装几台这种壁挂扇才会通风啊？如果你的工厂也遇到废气散不掉的困难，赶快把这个影片收藏起来，在下面留言的厂房格局，老板亲自帮你规划。